唱会寻晚开锣啦！相隔七年再踏红馆，做足准备。除咗同 fans 分享佢同老婆嘅 sweet 生活之外，仲大玩本土文化，记录香港情怀啊！我想同大家强调，我哋系母语演唱噶，全晚一整晚都系广东歌。唔好问我点解要全晚都系广东歌。太無聊的問題，我是不會回答的。除了特別嘉賓重晚之外，齋看 show 的子華神不上台都一樣引起轟動啊！這個就是子華啦！不行了，如果子華在這裡，多謝子華，一起上班。